我们都在讨论说，我们可不可以赶快睡觉？因为我们两个每次都是觉得说、啊、好累了，然后要睡觉睡觉，然后就一直聊聊聊，从十一点说好聊到睡着，到十二点，哎，不要聊了啦，然后聊到一点，哎呦，怎么聊越聊越起劲，好起来喝杯酒好了，好好喝完，好赶快睡，不要再聊，不要再聊了。对，就是我们两个常常为了这个问题而困扰。对，但是因为这样的关系，就是我们两个就是一直讲话一直讲话，我觉得夫妻之间能够一直沟通，然后一直分享，你就会那个感情就一直存在着。